院长，请问一下，最近很多朋友都问我说，打呼到底有没有什么有效的治疗方式啊？因为他们的男朋友每天都咕咕咕，快要受不了了。OK，不过基本上这个我们会先检查一下，确定他到底是打呼还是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，也就是俗称的打呼打到不呼吸。很多人都说打呼只要减肥或是换个姿势，是不是就不会打呼了？这个倒不一定因为我遇到有那种很瘦的病人，他其实还是会打呼。对，所以其实打呼有很多种原因，有的人他鼻子塞也会打呼，他的咽喉的空间比较狭窄也会打呼，那有的人下巴有点内缩也会造成打呼。所以我觉得要清楚的确定到底是哪个地方的问题，对于解决跟治疗打呼相对来讲效果才会最好。哦，那打呼一定要去大医院检查跟治疗吗？其实不一定啊。现在的医疗的科技其实非常的进步，那其实8、9成的检查跟相关的治疗都可以在诊所做。像我们诊所就有做很多这方面的检查跟治疗，就可以不用到医院去人挤人，因为毕竟不是这么多人都想要去医院去跟人家排队。那其实有时候太难等了，他可能最后治疗的意愿就不是很高这样子。好，这么赞，那我赶快后康到修补。